只小猫名字叫 Tennyson， 像黑猫警长一样。它的主人去年带它来旅行了，在这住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它的主人浪迹天涯就把它留下来了。Tennyson, are you missing your owner? Tennyson.